现在应该是初秋时节，美国西北部的蒙大拿州却是一副隆冬的景象。当地目前遭到暴风雪的侵袭，部分地区出现了打破纪录的单日降雪量，积雪深度达到了120公分。另外，在南亚的印度，今年的雨季是迟迟没有结束，单单在北部的2个邦就有至少113人死于水患。 白雪纷飞，地面上积了一层厚厚积雪，遮伏美国冬天的日常景致，竟然提早出现在时序才刚进入初秋的蒙大拿州。从上个周末开始，境内许多地区遭受暴风雪袭击，单日降雪量纷纷打破纪录，有城镇的积雪深度甚至达到120公分。因为恶劣天候导致一连串的交通事故，高速公路也被迫关闭。 蒙大拿州已经宣布进入紧急状态，而邻近的爱达荷州北部和华盛顿州东北部也都在暴风雪预警发布的范围内。虽然这些地方偶尔会出现9月雪，但今年的降雪量可说是极为罕见。镜头转到南亚，印度北部的北方邦和比哈尔邦，原本9月初就应该结束的雨季持续到现在，不止道路民宅大淹水，连医院里的病床也被脏水环绕，监狱里的囚犯也转到其他地方安置。3天之内死于水患的民众至少有113人。 खाना पीना अभी कहाँ बन रहा है खाना पीना ऐसे ही बैठ के अपन गुजर कर रहा है लोग 但是还要等多久？气象专家预测，当地未来4、5天还会有更多降雨。当地过去1个月的雨量是从1917年以来最多。印度今年雨季的整体雨量也打破了历史记录。记者谢志珍报道。